彼乃文房四宝之首也，鄙人王羲之受世人错爱，称呼我为书圣。很多人常问我，如何才能写出一首好字呢？其实很简单，一支好笔必有四德：第一，尖，指笔毫聚拢时末端要尖；第二，圆，指笔毫圆满如枣核之形；第三，齐，指笔尖润开压平后毫尖平齐；第四，戒，将笔毫重压后提起，若随即恢复原状，那说明笔腰弹力尚可。选个笔的那么麻烦，我运营出笔还好得多嘞。文殊菩萨这次大逆不道是不会原谅你的。我错了。所以作为后人来说，还是要练习如何书写毛笔字的。古语云：“十笔不过腰。”这里的“腰”指的是笔头的中间部分，若过腰书写，极易出现墨珠的现象。而笔尖和笔腰可平均分为三段，称一分笔、二分笔和三分笔。宋徽宗用一分笔书写，字体纤细劲瘦；唐代柳公权用二分笔书写，字体圆润俊健；颜真卿则用三分笔书写，字体丰腴浑厚。可是现在我们的老师都是叫我们用钢笔或圆珠笔的呀。1888年，名叫约翰·劳德的美国记者设计出了原子笔。二次世界大战以后，它就传到了中国。不得不承认，原子笔成为了现在的主流啊。可是由于握笔方式和坐姿的不同，使用圆珠笔比毛笔更容易形成不良的握笔习惯。这样的习惯久而久之就会导致视力下降哦。使用圆珠笔前，将笔与食指对齐，记下食指根部与笔对应的位置，然后用橡皮筋在对应位置缠绕两圈，再将其他四指套进橡皮筋中，握笔后笔自然与桌面形成60度角，而这便是正确的握笔方式。孺子可教也。王爷爷，你看看我的字美不美？师傅，这是什么东西了？师傅，这是什么地方啊？走，看看去。建的地方。阿伯，这文房四宝是哪四宝啊？笔、墨、纸、砚。砚者言也，可言木使之如也。起源于殷商初期，汉代开始流行，明清两代达到工艺顶峰。所谓四宝砚为首，是因为它能流传百代。这砚石坚实滋润，细腻娇嫩，应是中国名砚之首端砚。我们所到之处，莫非就是端州？东郊端西一带，自唐代起就有很多人采石作砚，其制作工序分采石为料、制釜、雕刻、磨光配合。采石是不是很辛
快。历代采石工人都是按石脉走向，向山层采掘，采出来的砚石如有三四成可用，已属难得。坑道向下倾斜，曲折蜿蜒，工人进出要下蹲弯腰，甚至已到江底，仅能容一人裸体匍匐爬行。打算去江底采石头，这是真的吗？无论你们信不信，我是信吗？加上能工巧匠之手精心制作，岩出木之细滑，书写流畅，字迹颜色经久不变，实乃中国名砚之首。但因砚石资源枯竭，端砚日渐珍贵，古往今来为珍藏宝物。师傅，都是这块神奇的石头把我们带到了这里，让俺毛又长了见识。谢谢你，神奇的石头。阿毛，阿毛，阿毛，你在哪？师傅，我穿越到了唐朝，正在江底采石呢。明天19:30，请继续收看《中华文明之美》。各位看官，我叫赵鬼。拾金不昧是中华民族传统美德，作为父母要以身作则教育子女。好，邻居的鸡蛋我们院子下蛋，快收起来，明天做早餐。赵鬼叔叔连桑葚都不随便拿，鸡蛋我更不能要桑，我要教育我父母去。我现在是剑啊，真的剑，人剑合一。那你就是剑人。好，我们是双剑合璧。师傅，阿毛又真的要抢我们的那个岛。岂有此理，拔剑伺候。